这横是别的，这横是别人找的，那我妈挣的红勺好多，我每天早晨都会蒸两个吃。这个红勺的品种很好，里面是黄心的，像鸡蛋黄一样。啊，他个觉着了，他不学个蒸气球啊。估计整是估计啊，你呢？你是第一的，第一的啊。把红勺啊洗干净，洗干净以后呢，刮掉外皮。这个瓶子买好了，你别蒸了吗？还没别蒸，你待会提起就去吃。这边先来收着。可以告别了。吃的非常有那个老师傅，是我们带着爱吃的，爱吃的，我都不能过来点评。哎呀，后来买个挂的，是买很多。这个红勺啊，皮给鸡吃，挑生的怎么样挑？你看，这个就像鸡蛋黄一样啊。我妈这个挂好了的，这品种啊特别的好。开始说的。看出来了吗？你要种红勺啊，就要种这种皮的，这种颜色的啊。你留着包过来。这么大的红勺啊，吃一个就可以当饭吃了。整过这年代吗？学的一个就整。学的一个，但是我就不是分十分分不清。这一碗你看，鸡的对吧？鸡一层还是？切好啊！哎呀，很脆的，这好滑，像百丽一样。这个呢，刀法不准，还用家务的嘴，要多点，你够了吗？你把它刀子放起来再说。这个多点好了啊。哦，那你是还收了？那要好，你的大的放下面啊，我再拿那个葡萄放好，放这个啊。大的来的熟一点的，直接焖锅，这个家伙终于把它搞过了，还来开吗？这舌头就烫了，来不动啊，好烫个。啊？要把它打烂，其他搞得去。那的你搞得烂，那么大一块，我这舌头嘛有两百斤。两百斤那谁都好当我这。我这舌头打不烂的。你怎么打不烂呢？来搓，搞这几块。你把花椒是搞落去了？那你不是很弄哪里放？搞下个干的放到那个泥巴和沙子啊，做肥的啊。啊。那不是吃花椒也没有的了。没有了。果酱好又不好吃。你要摘点叶子，是吧？我们也喜欢那个了啊。你要养我第二月就来，第好多的爷爷。他捡了一个自家的叶，哎，小侄子，过年哪有小侄子哦？弄完买点小侄子全喂你。过年不给我弄了，过节来个了，来挖几个花，一个子就把你翻过来。那还有你装？我就说啊，把这块大石头啊，再这样移出去，这可以两三百斤啊。这个
到时候要的功夫很大的。哎呀，哪只子啊？没。哎呀，这种子在这里爆的，来个抢我老子的。妈也不傻呀。这个蒸了也这么久了，我们看一下可以了吗？哎呦，差不多了，把这一个火烧完我们就盛出来了。我们要的给它一个一个的拿出来，看着像不像煮一个鸡蛋。好啊，端上去，哎呦，有它还吃什么中饭了，就吃这个。九九啊，先吃一个吧，不知道从哪一个开始吃了。嗯，太烫了，吃这个就像吃鸡蛋里面的蛋黄一样。吃了一坨啊，我们把这个端上去放凉，放凉以后呢再给它切。哎呀，给它切好，等到了，你看这样就不坏了。好大一块吗？不是点了，这么大一块？嗯，要这么大块吗？嗯，不是点么的，不是点，买好个的。红薯干呀，我是原汁原味的，原汁原味。大块大块，刚才老子前跑的跟你跑错了，这个搭子啊，是我舅舅啊做的啊，用补锡钢，很干净的。来吧，这个透风又干净，做这样的吃的一定要干净啊。其他继续来。哎呦，我妈来帮忙了呢，那你先出来了。我能不能啊，老刀子来了，坐吗？这都没有事，过点钱回去拿点小麦过个。嗯，那是。我就是不点的。哎呦，我妈全部切好了。刚好一百啊。挺好的，挺好的，这里又挺卫生的。干一点呢，就是有嚼劲。好甜的，好了，不吃的话就放到冰箱里面，想吃的时候再拿来吃吧。